资质英语必为精品。好，同学们，欢迎来到本课的赠送视频。那么首先我们这一课由于非谓动词上场了，所以咱们的重点都要巩固巩固我们这课所学。于是非谓动词来了，选的都是一些有难度的题，那咱们一起来看一看。首先最好你先暂停一下，读一下题，自己给个答案，再听我跟你的思路一不一致。请先读第一题吧。好，那么同学们，我们一起来看。Bob 说 We can't go out in this weather， 这个天气我们不能出去。 Bob 说，这是一个完整句，他说，这不倒着说了， Bob 说这句话。以后到高二我们会学倒装。那同学们，接下来这就是状语，本句的主语是 Bob， 本句的谓语是 Sam。 Bob 是主动看还是被看呢？当然主动看。之后用 to do， 同时用 doing， 之前用谁来了？ Has been done， 到了排除的。注意这可不是过去时，这就 done 是被动了。之后同时之前三种完美的形式跟谁比啊？跟说。我觉得这道题其实你要说这道题出的不太好，其实我觉得 A 和 D 都可以，大家觉得呢？如果选 A 的话，周怎么翻译吗？他边说边往外看，哎呦对吧，我们可出不去呀。其实四 D 也能对吧，这就当时出的，说Has he looked out of the window， 从窗外面看完了，然后把头收回来了。哎呀，我们这天气可不能出去。所以这道题当时答案是 A， 但是当时有争议啊。 A 和 D 只要你选都算你对。那同学们接下来就没有问题了。好，暂停一下一分钟先读题。好，同学们读完了吗？我们一起来翻一翻吧。 Alice 回来从经理的办公室告诉我，老板想立刻见我。那同学们，首先这是一个完整句，回来了从办公室，有了一般过去时为动词的话，后面就是状语了。那么可以加逗号也可以不加逗号，主动被动你要选 2B 不合适，因为这有个动词，你再来个一般现在时，这有一句话，首先排除它。主动被动是不是看本句主语 Alice， Alice 是主动告诉还是被告诉？肯定主动告诉。那你看 to do 之后 have been done 之前，而 doing 是同时跟谁比啊？跟谓语动词回来，肯定是回来之后告诉我。那同学们，这道题你觉得到底应该选哪个答案呢？ Alice returned from the manager's office。 好，那么同学们注意啊，这道题答案居然是 4D。那同学们，你能理解为什么吗？那首先注意啊，肯定不能选 A， 因为肯定是回来之后再告诉我。老师为什么不选 C， 不就是他返回为的人告诉我吗？这个是高中语法，但我希望你记一记，在非谓动词做状语时候 to do， 这个很奇怪，有逗号无 to do，逗号后面是没有 to do 的。如果这道题没有逗号，答案就是 C。 可是老师 doing 不是同时吗？肯定他先回来然后才能告诉我，这怎么能同时呢？同学们记住啊，口语就跟书面语不一样。老外认为如果两个动词是同时特别快的，可以用 doing， 比如打开门我看见了你，应该说先打开门 having opened the door， 我看见你了 I saw you。但是有的时候如果老外认为这两个动词紧密发生的话，你完全可以说 doing opening the door I found you， 他表示一开门我就看见你了，他好像开门看见你基本是同时的了，所以这道题就感觉特别紧迫吧，说他一回来就告诉我老板立刻要见我。如果想选 C 的话，把逗号去了，你不信你查着刚刚咱们做图图的题，肯定前面都是没有逗号的。好，那同学们接下来找到更多的关于大学的 courses， 还记得什么意思吗？课程，航线，一道菜，这里肯定是课程。给这个电话打吧，不要乱拨啊，有同学真拨出去一会儿话费10000多块钱没了。那同学们暂停一下给我答案。好，如果没学非动词的同学肯定会都选 C， 因为他觉得这一个动词，但是你看这儿有一个动词，一句话俩动词连用了，所以不能选 C， 这明显是做状语，所以答案应该是A 吧。你看是不是打电话为的是发现更多的大学的课程。 Call this number in order to find out more about university courses。 好，继续。做这个蛋糕你需要两个鸡蛋，175克糖和175克的 flour， 不是花啊，面粉。你觉得这又是状语，你肯定是主动做蛋糕，所以之前之后和同时跟谁比呀？跟动词需要吧。
你觉得需要和做，先需要这些东西之后才能做蛋糕，所以答案就是 C。 如果你不相信的话，带着你 order to 试试， you need blah blah and blah in order to make this cake。 注意逗号后面不加 to do， 但它放在前面就没关系了。好，那同学们继续。 As the light turned green， 当红绿灯变绿的时候， I stood for a moment， 我站了一会儿没有移动。那么同学们，这就是完整句，我站了一会儿，后面就是状语，加个 not 无非就是非谓动词的否定而已。那首先主动被动看本句主语，我是动还是被动呢？当然是主动，没问题吧？所以我是主动的移动，所以但就不要选了，并但被动不要选了。同时还是之后呢？有两个办法，逗号后面是不加to do的，所以答案二 B。 为什么有同时啊？跟谁同时？跟本句谓动词啊，多形象，我站着不动，不动就是站着，站着就是不动。 I stood for a moment not moving， 我站着不动，这两个是同时发生的。好，同学们，湖南的高考题有点难，你自己好好能不能读懂这个句子呢？暂停一下，给你两分钟。好，同学们做完了吗？他的意思是完成这个工程就像被计划那样完成这个工程，我们将不得不工作每天更多的两个小时，是不是先得工作每天加班两个小时，之后归到月底才能完成啊？所以你选的答案出现了，是不是4D 啊？ We have to work two more hours a day in order to complete the project as planned. We 主动完成，我们先得每天加班，然后之后为的是如期完成这个工程。你只要读懂，逻辑还比较好的。那同学们，天津高考出现，扔帽子到天空，胜利队的粉丝 let out 迸发出胜利的喊声，到底什么逻辑？暂停一下，给我答案。好，同学们做完了吗？首先看本句的主语，粉丝是主动扔还是被扔啊？不能胜利了把粉丝给扔出去吧，他们是主动扔，所以 thrown 先排除， being thrown 排除， A 是之后， C 是同时，跟谁比啊？跟迸发出喊出欢呼声，哦，胜利，你觉得哪个更好呢？当然是 C 吧，边扔边喊扔帽子，哦，胜利了，不可能用to do吧？谢谢你的意思，先喊完了胜利，然后喊完了把，然后一起扔帽子，你们太有纪律性了，同学们。那同学们看湖北的题，湖北题老师怎么没有选项啊？因为湖北的题是填空，就更难了。包括有些同学到中考都有语法填空，那真的很难。刚才可以排除吗？现在要自己编了。油漆成红色，这个大楼 stands out， 哎，很得鹤立鸡群的，很显眼 among the rest， 在剩下的并且看起来非常的漂亮。好，一下你就知道开头打逗号其实是非谓动词本句多状语，主动被动肯定看大楼，大楼是被漆成而主动油漆别人啊，被动吧，之后的被动叫 to be done， 同时的被动叫 be in done。同学们，这个必须要背下来。之前的被动叫 having been done， 或者简单的写成为 done。 那同学们，你之前就跟谁比啊？油漆和很显眼，先得喷完了才现在很显眼，与众不同吧。所以答案有两个，如果一个空的话，那这次当时就一个空，就叫 painted red。如果仨空的话，叫做 having been painted red， 不知道你能明白吗？ The building stands out among the rest。 好，那同学们继续来看全国卷，孩子们转身看这个著名的女演员，当她进入教室的时候，暂停，给我答案。好，同学们有答案了吗？孩子转身，注意加不及物动词构成了完整句，后面就是状语了。那么转身，先转身才能看到，做状语的话孩子是主动看， A 就错了，因为这是被动。那么同学们 to doing 这都胡写的，然后这是动词原形更可怕，所以答案只有一个 2B。 The children all turn in order to look at the famous actress， 为的是看到这个女演员，而且确实没有逗号吧。我们说状语放在句尾可以有逗号可以没有逗号，但是 to do 是不加逗号的。那同学们，来了本课的最后一道题，这道题要做对的话正恭喜你，状语就成功了。暂停一下，一分钟。做完了吗？说给正确的训练，
这些年轻的足球运动员可能一天长成为国际巨星。好，一看开头打的话一定是壮语，这应该没有问题。既然一定是壮语的话，同学们，我们来看主动被动，看谁呀？看这些年轻的足球运动员，他们是给别人训练还是被给训练啊？肯定是被教练训练，被别人给训练。所以同学们，东印是同时的主动，之前的主动，之后主动，所以答案只有四 D 了。再看看 than 等于 having been given 的 having been done， 表示之前的被动，肯定是先被给了正确的训练，之后才可能有朝一天成为国际巨星。你明白了吗？如果明白了，那恭喜大家，我们今天的课程就到这里了。非谓动词且真的同学们，没有个一年半载不能真是无法真正的体会，咱们以后会慢慢渗入。但是我觉得背课文更关键了，你要是背下来你也这么说，你管它土度读音还是蛋呢，反正我就这么说。好同学们，那今天的课程就到这里了，咱们下节课不见不散吧。